别说初学佛的人难以放下，就是学佛比较久的人也不一定能放下万缘。无量劫以来，种种的缘跟我们的牵缠如油入面，哪能说放下就能放得下的？我们要尽量做到放下。怎么做到放下？有一个根本的关照，就是世间上一切所谓的亲属三亲六故、父母子女这些因缘关系，好像今生是你的亲人，但是亲和怨是极为容易转化的。也许原来的冤家对头变成你的亲人，也许今天的亲人下辈子就是一个冤家对头，那么这些要用平等的心去对待，这就是所谓的亲人。无论是冤家债主还是至亲的亲人，都是梦中的事情，都是假的，都不要去当真。所以现实的我们这些人际关系，就是像唱戏一样的，你有一个角色，你作为子女就把你这个戏唱好，孝顺你的父母，你是一个父母就慈爱你的子女教育好。但是就在做这个轮长角色的过程当中，你也知道它是空的，是假的，是如梦如幻，如露如影的。有这样的心态，在按世间的善法去做，能做多少做多少，也都不加执着，一心平等。你先做到这一点，然后单提一句阿弥陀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也发愿我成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之后，也要度这些在梦中的亲人。你首先要从梦中醒来，才能度梦中的亲人。你不能在梦中跟这个亲人还做无名的长夜大梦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还没有订阅的朋友记得一定要订阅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